我今天要讲是uniform convergence。那我们说有两种的 convergence。我先写一写哈。我记得我上星期四的时候，大概就是差不多是讲讲这个 uniform convergence 的定义，我还没讲仔细的，对不对？啊，我没讲仔细的。那今天呢？好，我们就从这里开始。给定了 Fn 就是一系列的函数，它是是定义在都是定义在 I 上面啊。I 是一个区间，可以是开的，可以是闭的，都暂时是无所谓啊。那我们说有一个所谓的 pointwise convergence 啊，我们说 Fn 趋向 f pointwise on I，意思就是说固定一个点以后，我这个 Fnx 做一个数列。它是会收敛啊，而且收敛到 f 刚好在 x 的值，这个也是一个数啊，这个是个数列，收敛到一个数。那 x 在这个区间上面，每一个点是都有这个现象哦。那我们可以考虑一个简单的函数啊。你固定一个 x，固定一个 x 以后，那当 n 大的时候呢，这个 n 趋向无穷，那整个数呢，当然就是趋向零啊。那你要搞清楚哪里是固定的，哪里是变的啊。x 固定了以后，这个大，所以整个就趋向零啊。pointwise 啊，那这个 x。在这里来说，x，任何的实数都要对，啊，无论它是正还是负，那然后呢，这个均匀收敛是怎么样子呢？就是我们给定了一个 epsilon，找到一个大 n，那事实上也是 f(n)x 呢，是跟 f(x) 呢是越来越接近，可是这个接近呢，要求是更高。高是什么意思？就是我这个 n 呢，对每一个 x 来说都要对，那所有 n 以后的点，这个差异都要小于 epsilon 啊。对于每一个 x 来说，这个上限呢都要成立的啊，这样子才是所谓的均匀收敛或者是一致收敛，有一个一致性啊。每一个 x，那如果是用这些 epsilon n 的语言去讲上面的那个的话呢，那个是就不一样的，就是这个 x 呢就放在前面，而这个 n 呢是 n 可以是依赖于 x，是这样子哦。那这里呢，我可以将它写一写，就是 for all epsilon 大于零，我存在一个 n，那完整一点是这个样子。我们有非常类似的状况，那主要是这个 n 呢，它是依赖于 epsilon，也依赖于 x，而这边的 n 呢，它只是依赖于 epsilon，它是跟 x 独立的，每一个 x 这个 n 都对，而这边呢，有可能不是啊，那你看。所以我们先有 x，然后我们看这个 limit，那就跟这个状况呢是一样。而这个 n 呢，是跟 x 可以是跟 x 有关，当然你也可以无关呢，你也可以无关。那差异就在这里。那我们发觉呢，这个均匀有这个均匀的这样子的优点的那种收敛性呢，这个条件。当然是比起这个所谓的主点收敛 （pointwise 的收敛）呢，要来得强。好，那如果我有一个统一的这个 n 对每一个 x 都对，那这个 n 放在这边当然也是对，这个是很清楚的啊。
所以我们有这个东西，那所以这个条件是比较强，那当然就比较难达到比较难达到，但是呢它有诸般的好处，这个呢今天呢我们就要解释有诸般的好处，那这个就是我们在上次所讲的我们希望是怎么样，我们希望就是如果每一个 FN 都连续的话呢，你收敛到这个 F， 这个 F 呢也会连续，如果每一个 FN 是可积，收敛到 F 也会可积那均匀收敛呢就有这些好处那这个是我们今天要去说明的这个主题那 pointwise 呢就有可能不行当然有可能行那这就没有保证是主要是这样子的一个差异。好，这个是当然是不对好，那我首先呢我就举一些例子来讨论来看这个所谓的均匀收敛的事情，我要举大概有四个例子那比如说第一个例子是这个这个是比较简单的你看到呢如果 X 呢就是我限制在这个 I 呢是等于某一个 AB， 或者是我更简单一点我说是01好不好那既然我 uniform convergence 必然 imply pointwise convergence， pointwise convergence 呢是比较容易看的你可以比较容易猜得出来那个答案，所以如果你要均匀收敛的话呢，我们真的是要用 epsilon n 的一个一个的去看这个东西，那你这个 f 你要先有对象做这些收敛的事情呢就是这个样子要先找对这个对象才能说估计它越来越小怎么样子，那这个对象先用 pointwise 的去猜出来是零那所以我们呢是你可以先模拟一下的，就是跟我们做 limit 呢是一样，就是我们这个是任意的 x， 我们就是要跟零去估计这个差异，那估计出来呢是当然是等于 n 的 x 方这个 x 是01那然后我就这个 x 既然有上界是 n 分之一是小于 n 分之一，那好了，那就所以呢只要 n 够大的话呢这个就可以任意小，这个就是我们想要的结果所以在这里呢这个是简单的对于所有的 epsilon 大于零，我就令呢这个 n 呢是一个整数，它是大于 epsilon 分之一那所有的 n 在这个 n 来说我们就知道就是这个是 fn， 这个是 f 就小于 n 分之一，小于等于大 n 分之一，而这个设计出来就小于 epsilon 那完完全全就是我们均匀收敛的那个结果，那因此呢我们就说这个 n 这个 fnx 等于 n 分之 x 呢是收敛到零 uniformly on 零一那就可以是这个样子，那当我这样子写的话当然就是有一个我这个所谓的收敛是某一些参数有一个变化，这个变化是什么，就是这个参数是什么，是 n 是 n 趋向无穷是这样，有问题吗，就大 n 以后的小 n 呢，大 n 以后的那些项都满足这个条件这里也是这个是 limit 的基本的定义那而且当然你这个问题呢我刚才也漏了讲这个东西，就是你是所有 x 在01里边，我这个大 n
以后的那些 and 项呢，对于所有的 x 来说都会对哦。那就是我做了这样子的一个不等号的时候呢，将 x 的那个因数呢给它排除掉，那我就可以看清楚，就是 n 要怎么大，我就这个最后呢小于 epsilon 啊，我就排除掉这个大 n， 这个大 n 要怎么选取，完完全全是依赖于 epsilon 的，就跟这个区间呢是没有关系啊。那这个区间如果你在变的话呢，这个大 n 可能会在变啊，那但是是整体的，就是结果呢是整体的都对。譬如说我这里是不要是零一，我零二啊，那我这里就是 n 分之二，对不对啊？那我的大 n 呢要对一个相对呢有一个因应，因为我要大 n 分之二要小于 epsilon 的话呢，我这个 n 呢就是要大于 epsilon 分之二，对不对啊？那要做一个适当的因应，那我这个还是对的。那但是讲回来，如果我可不可以做到这个啊？我零一可以，零二可以，零到十都可以，零到一百都可以哦，负方向也是可以的。我负一百到一百，事实上都还可以去设计这个大 N 出来啊、哦。那但是可不可以整条实现啊、哦？那这个方法是不行的啊、哦，这个方法是不行的啊、哦。那在这个 case 整条实现是不对的啊，这个是不对。那这个我们后面再谈哦。那无论如何，它是一个简单的例子，好不好啊、哦？它是一个简单的例子。所以这个是第一个例子。第二个例子，这样子一个函数，当 n 大的时候。这个 nx x 可能很小哦，你大概可以猜得出来，它是这样子哦，它大概就是 nx 分母，大概就是 nx， 那然后就可以跟分子约，大概是 n 分之一啊，可是这个是大概，它会跟 n 分之一很接近哦。那但是当你真的是要去做的时候呢，你还是要小心的哦。那这样子的一个分数，我们怎么分析它呢？既然就是 n 分之一的时候，我就是尽量就是做一个 n 分之一出来。这个 n 分之一怎么做呢？也很简单，你就是要抽象，哦，这里呢加一个 n 分之一，那完全就是分母的 n 分之一倍，是不是？啊？然后你再扣掉 n 分之一，啊，所以呢，它是等于这个是这样。那我们的区间呢，是可以，如果是正数的话呢，那当然也是 x 呢，如果小于零的话呢，可能会有一点麻烦的哦。在小于零呢，这个分母就会所谓的。会有一个可能有一个零点，当 n 大的时候啊，所以呢x 呢要大于等于零才会有一个所谓的收敛的东西啊。如果你整个函数没有定义的话呢，根本就不用讲什么收敛不收敛啊。那这个函数要有定义的话呢，大概最大的区间就是这个零无穷啊。OK， 那而在零无穷区间呢，它可能很接近零，那可是。无论如何呢，分母是正数，这个分子也是正数，这个东西是正数来的啊、哦，而且这个东西是比 n 分之一来的小，是不是啊、哦？这个 nx 加一，如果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区间来说，我们要做一些不等式，要做一些估计，你这个分母是这个是一个正数，所以它是大于一的，所以它就是。是小于一的，完全是小于一的。那而 n 分之一已经够好的一个东西了。如果我们要讲什么收敛的东西的话呢？那我说当 n 大的时候 ，n 分之一不是也是趋向零嘛？所以呢，事实上
我们要说就是 FN 呢，事实上是收敛到零 uniformly on 零无穷啊。那你怎么说？就是对于所有的 epsilon 的，刚才好，我们要找一个大的 n， 然后呢，它后面的那些小 n 都满足我的要求啊，这个就是小于 epsilon 嘛，所以我的 fn x 扣掉零是等于什么？就等于自己啊，啊，而自己呢，从上面的那个运算，我知道它就是等于这个东西，而这个东西呢，有 x 在里边的哦，那但是呢，它小于一个还是小的一个数啊。既然这一项比它小的话呢，比它小，而且也是正数，我就可以呢给它去掉，它总共比 n 分之一小 ，n 分之一比 n 分之一小已经够好了，因为按照我上面的那个设计呢，它就是小于 epsilon， 我可以保证，而这个保证呢，对哪一个 x 是对的，每一个 x 都对，啊，每一个 x 在这个项以后，我都可以给它省略掉这个项，啊，那有一个统一的上界，而这个上界呢是可以，这个差异呢有一个统一的上界。而这个上界是可以任意小的，只要 n 够大，哦，那就是均匀了，啊，那所以这个命题呢就对了。我们按照我的这个定义，对于所有的 epsilon 大于零，我找到一个 n， 这个 n 呢只依赖于 epsilon，n 以后的项，我这个是小于 epsilon， 对于所有 x 在你的这个 domain 上面，因此。我这个成立啊，我不写最后这一句了啊。OK， 有时候要了解一个东西它怎么成立啊，你倒不如找一些例子看它怎么不成立啊，可能会对这个概念呢会有更好的了解。那这个就是一个例子啊，我们呢，在上星期的时候大家有讲过的。那这个图是简单的，这个是 F1， 它是 x 的 n 方。那我的区间呢等于零一啊，我的区间等于零一。那 F2 呢就是 X 平方， F3 是 X3 方啊，一直弯下去。那因为呢都是小于一的，所以呢你的次数，你的指数越大的话呢，你的点，你的函数值呢是 N 越大的话函数值越小啊。好，所以这个是 X 啊。那所以你在这个是我们前面都讲过的了，就是说 fx 呢是收敛到一个 fx， fnx 收敛到一个 fx， 而这个 fx 呢是等于什么？当 x 等于一的时候呢，哦，那你一的 n 方永远都是一啊，所以它是。这个是 x 等于1的时候呢是等于这个样子。那如果 x 小于1的时候呢，那我们就看到它是零一嘛，所以它是大于0小于1。那小于1的东西你的拿的 n 方呢，当这个 n 越来越大的时候，你是越来越接近0的。哦，我们看到就是你就算是你很接近1的地方，啊，你很接近一的地方，它是收敛的比较慢，那但是呢，还是越来越贴近零啊。当我的 n 越来越大的时候呢，它还是越来越贴近零。所以
你的这个是一个 point wise 的 limit， 这个是不难看得见、哦、所以如果我们这个函数呢有 uniform limit 的话呢，一定就是这个小 f， 这个是一点、哦、OK， 那以这个 uniform limit 来说，一个很好的看的方法呢是怎么样，是以这个图来说啊，就是这个是我的 f， 我给要求它有一个 epsilon 的距离，那在整个区间上面那些 fn 只要小 n 够大都要活在这个黄色的这个范围里边，这个带子里边，它可能是这个样子，我不知道，可能是这个样子啊，反正这个大的 fn 啊一定就是在 f 的附近，而是整体的，这个就是均匀收敛的整个意义。那回到我这个例子来说，那刚才两个例子呢都会是对的啊、哦、那尤其是这个例子你就会看到啊、哦、那个 n 分之 x 是一个 x 就是这条线啊、哦、那当你的 n 越来越大的时候呢，你是越来越平，所以我要求小于 epsilon 的时候，这个是我的例子啊、哦、n 分之 x， 那这个是 f1， 这个是 f2， 是它的一半啊、哦、如此类推。那如果我在均匀收敛的时候呢，我考虑是01，那就是这一块01啊、哦，是这一块，那你这不是越来越平吗？越来越平吗？哦，是这样，哦，那所以如果我现在呢，那个终极函数呢是零，那然后跟零差一点点的就很简单，就是一个那个范围呢，事实上是一个长方形，哦。那但是当我的 n 够大的时候呢，我就事实上重点就是在这个端点嘛，哈、哦。那这个端点当我的 n 够大的时候呢，它就会缩在这个范围里面，哦。而这里呢，是所有大的小 n 呢都要成立的，不是吗？哦，那而且我们当然讲得出来是这个大 n 是什么，哦，这个大 n 是什么，在这里是。你的 epsilon 譬如说是 0.1 的话，我的大 n 就是它的导数啊，大 n 是要大于 epsilon 分之一，那就是譬如说11以后呢，最大的这个点就会在这个范围里边，那其他点呢都是跟着它一样哦，那这个不等号就是代表那个状况。这个不等号，每一个 x 在零一上面，事实上就是最大的那个点支配着，啊，已经是可以控制它这个状况。那从这个图样上呢，就很容易看得出来，好不好？啊，所以这个可以画一下图的啊，去让我们了解整个状况，然后呢，才来设计整个做法。那当然这些是简单的例子啊，我们直接。做也可以，但复杂的话呢是有时候需要画一下图的，像这个例子呢画一下图呢会了解很多。我们现在考量的是 x 的 n 方，所以呢如果你的终极函数是01，所以呢你如果给出 epsilon 的话呢，这个是 epsilon， 那你的函数是事实上是断掉的一个函数，是这个再加这里一个点，所以跟它差异 epsilon 的应该是这一块，是这一块来的，哦，那我们就说，如果它是均匀收敛的话呢，当 n 大的时候，那些 fn 就是要坐落在这一块，啊，哦，但是这个明显是不可能的嘛，啊，哦，因为你在这一个小带子，这个狭带子跳到这里呢，你每一个 xn 都是连续的，
你在里边开始在里边，你很接近，你很接近，但是你最后还不是要上去一吗？哦，因为一的 n 方就是一啊。哦，你上去的话，你可能很接近，很接近，但是你最后还是要上去。那上去这一段怎么办？啊、哦，上去那一段怎么办？啊、哦，这个就脱离了你这个黄色的带子这个部分。那所以这个均匀收敛呢是没办法办到的，啊、哦，是这个原因。这个均匀受练是不可能成立的啊。那好，所以呢我要讲这个均匀受练不对的话呢，这个是我们要讲的，就是说这个，那讲这个不成立相当于是什么，就是我们找到一个 epsilon 零，使得呢哦，我任何的 n 我都有一个 x， 有一个 n 大于等于这个大 n， 而且呢有一个 x 哦，它可能依赖于 n 哦，那在这个区间上面零一，使得呢我的 x 的 n 方扣掉这个 fx是大于等于 epsilon 零的。那我干脆就写 fnx 吧，好不好？好，是这样。当然呢，也很明显，就是这个 x 呢不会是一啊，因为 fnx 呢在这个状况底下呢，这个反例这个 x 呢是不会是一啊。一定是小于一的东西，那如果是小于一的东西呢？我们就有呢，这个是等于什么？就是 x 的 n 方减零，哦，是大于等于 epsilon 零。OK， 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想要的。那 epsilon 零是什么？事实上是无所谓的啊，哦。我们的范围是零一，事实上，你大于 epsilon 零，你可以取十分之一，或者是取最简单的就是取一半，一的一半，二分之一，啊，那我们就有以下的这个考量。我令 let epsilon 零等于二分之一，那我们只需要考量是说 x 的 n 方刚好是等于二分之一。啊，因为我说它是大于等于嘛，那包括相等呢，我就相等，啊，那这个 x 呢是找得出来的啊，就是弱且为弱，我的 x 呢就是二的负 n 分之一次方，没错啊，就是相当于就是二的n 次方根分之一，啊，是这样子的一个数，而这个数呢，当然它是正的，啊，它无论 n 次方根都是大于一的，所以它是在零一里边，啊，我们就有一个反例了，啊，因此呢是有什么，就对于这个 epsilon 零，任何的一个 n。啊，我做到呢是怎么样子？我对于每一个 n 来说，我就可以设计这个 xn 是等于二的负 n 次，使得它是满足什么？啊，它是满足 xn 是在零一，然后呢 ，xn 的n 方啊，就是跟零的距离是等于二的，就是二分之一啊，这个东西的 n 方就是等于二分之一啊，那你不能任意小，我总有对于每一个 n 来说，我总有一个点呢，它是可以蛮大的，是这个意思啊。
它是可以，它的函数值呢是不会贴近零的。那因此我就有呢，所以完完全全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了啊。我这个大 N 随便一个大 N， 我就小 n 等于大 N 就好了啊。我就找到一个反例，使得这个差异呢不会是可以太小啊。啊，那结论就是这个 Fn 就是我们的 xn 方啊 ，uniformly 啊，这个是不对的啊。我再多讲一句话啊啊。如果我的区间呢是给它缩小一点的话呢，现在是这里不是均匀收敛麻烦的地方，就是这个一啊，这个一函数是固定的，永远都是一。那如果我缩小一点点的话呢，就不会了。那这个最高点呢，事实上是越来越小的啊，是这样。那所以呢，不难看得见，就是说 ，Fn 呢，事实上是收敛到这个 f 是等于零 ，uniformly on 我叫做零 delta， 零 delta 好不好 ？for all delta， 只要我在小于一的一个点啊。它可能是 0.99 啊，这个 delta 可能是 0.99 啊，那这个均匀收敛是没有问题的啊，所以这个均匀收敛跟你的区间呢、啊、是也是有关系的啊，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说你的 Fn 呢、啊、是你的 n 你在0 delta 上面呢、啊。零 delta 上面呢，你的最高的地方事实上就是你 delta 的值，啊，而这个东西是我们都可以控制到，就是它是可以任意小的，啊，因为 delta 的 n 方，这个点的函数值就是 delta 的 n 方，啊，那还是趋向零啊，啊，那它是一个小于一的数，当 n 够大的时候呢，还是趋向零。哦，所以这个呢就很好写了。这个 x 的 n 方减去零，就小于等于 delta 的 n 方。这个 n 呢是定义是等于这个东西，事实上就是 imply 呢大于 ln epsilon ln delta。那这个 delta 是一个复数来的，所以呢。我们到处乘是小于 ln 的 epsilon 啊，你乘一个复数，那就是会这样，那就是相当于就是说我的 delta 的这个 n 方呢就小于 epsilon 啊，所以我们就有呢，对于所有的 x， 在这个 i 里边，在这个我叫 i 吧啊。这个是等于 i 里边呢、啊，这个东西就是要小于 epsilon 啊，那就是我们想要的啊。每一个 x 来说都可以，那我就有一个标准 ，n 要大于这个数啊。那这个是跟哪一个点，我要一个同意的 n 啊，对每一个点呢、啊，这个大 n 都对，它后面的都是可以。跟这个f 呢是距离是任意小，那所以这句话就是对的。这个 fn 呢是收敛到 f uniform on i 哦，那有些是不是均匀收敛的那个状况呢？我们调整一下呢，还是可以均匀收敛。哦、我们先 break， 然后呢再来讨论。